飞机现在是在上海嘉定区马路镇的上空。画面里这条高速是 S7 沪崇高速，南起宝山区外环高速的沪祥立交，连接崇明岛，以后规划还会通到南通市。高速的另外一边是宝山区，这里的楼盘大多都是动迁房。这里看到一个公园，这个是顾村公园，这是一个4A 级景区，每年这里都会举办上海樱花节。公园里还有东方鸟世界园区，以及自然谷恐龙乐园，还有一个水上运动基地。公园里的这个湖叫月灵湖，这个位置是外环的沪祥立交，这个是 S6 沪祥高速，弧形的高速就是上海的外环高速。下面这条河是温枣浜，因河中温枣丛生而得名，西起苏州河，东至黄浦江，全长36公里。这里有个操场是行知中学，附属宝山实验学校。下面这条主干道是丰祥路。今天的云层很低，飞机现在的飞行高度大概差不多有2000米，在头顶上就是云层，在飞机上可以看到云层遮出来的阴影，有的位置还是阳光普照。在远处还可以看到一点大厂机场，这里见证了运十的研发工作，还组装过国产的麦道飞机，也是商飞 ARJ21生产线的所在地。目前大厂机场是计划搬迁到南通新建的机场。下面3条道路，这个是真诚路，这个是沪嘉高速，这个是真南路。这里看到的是桃浦大片的住宅区，这里已经属于普陀区了。这里这个操场是桃浦中学。在远处是上海的中心城区，在通常的定义，上海外环线之内都算上海的中心城区，主要有黄浦区、徐汇区、长宁区、静安区、普陀区、虹口区以及杨浦区，还有一部分外环以内的浦东新区。这里看到的铁路是京沪铁路以及沪昆铁路，这一段飞机是在沿着上海的外环高速在飞，所以说虹桥机场离上海的市区不是很远。这一片是嘉上坊广场，这里属于嘉定区的江桥镇。下面这条主干道是曹安公路，因连接曹阳新村和安亭镇而得名，现在是国道312的起始段。这个立交桥是外环沪宁立交桥，和外环高速相交的是 G2 京沪高速。京沪高速北起北京朝阳区的3环路，南至上海市普陀区的武宁路高架，全长1261公里。今天虽然云层多，能见度还是不错的，远处依稀可以看到上海的三件套。这里看到的是金沙江路，还有苏州河，可以在这个高度感受一下上海的高楼大厦。在这里还可以看到太阳照射出飞机的影子。现在的时间是下午5点半，我坐在飞机靠左的位置。虹桥机场是4乙级民用国际机场，距离市中心13公里。其实虹桥机场周边的建筑已经非常密集了，目前有2个航站楼，2条跑道。这里看到的是北堤路立交，北堤高架和外环高速在这里相交。接下来看到的是天山西路，过了这里就进入虹桥机场的范围内了。虹桥机场2024年的旅客吞吐量是4794万人次，在全国排名第9，是东方航空、春秋航空、吉祥航空的基地机场。在它边上还有虹桥火车站，连接市区的有地铁2号线、10号线以及地铁市域线。虹桥机场的交通非常方便，空铁联运模式领先全国。我在上海坐飞机一般还是首选虹桥机场，只是现在虹桥机场的国际航班比较少，大部分国际航班都是在浦东。现在飞机安全降落上海虹桥机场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在天上看风景，在飞机上认识一座城市，对这类视频感兴趣可以点赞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